歡迎來到新興消息頻道，請訂閱頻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錯過當天最熱門的新聞。我們今天的時事通訊包括以下內容：一秒出戲卻甜到心間，王鶴棣與白鹿的幕後瞬間，才是以愛為營最動人的情書。如果說電視劇裡的愛情是被寫進劇本、被鏡頭調度、被剪輯與配樂反覆打磨之後呈現給觀眾的成品情緒，那麼鏡頭之外的那些瞬間，更像是一種未經修飾的原始狀態。它們不承擔敘事功能，也不服務於情節推進，卻往往在不經意之間，讓人真正感受到人與人之間最真實的情感溫度。正因如此，當芒果 TV 釋出以愛為營的一段幕後花絮時，才會在網絡上引發如此持久而廣泛的討論。沒有精心設計的傳播節奏，沒有預設的刻點引導，甚至連畫面本身都算不上精緻，卻在極短時間內被反覆轉發、逐幀截取、細緻解讀。許多觀眾在評論區不約而同地表達一種相似的感受：看完這段花絮，才真正理解了什麼叫做氛圍感。雙引號。這並不是對正片愛情的否定，而是一種更深層的補充。當劇情落幕，角色退場，人們發現，真正留在記憶裡的，往往不是某一句台詞，而是那些發生在表演之外的瞬間。鏡頭外的一秒，是情緒最真實的狀態。那段被反覆討論的畫面，發生得極其自然。拍攝暫告一段落，演員還穿着戲服，現場卻已經從高度緊繃的拍攝狀態中慢慢鬆弛下來。正是在這種角色尚未完全抽離，演員尚未重新進入私人狀態的過渡時刻，真實最容易顯現。白鹿順勢靠在王鶴棣腿邊，語氣輕鬆，帶着幾分玩笑與撒嬌意味的球頭位。這個動作沒有任何表演痕跡，也沒有被刻意放大。它更像是一種下意識的選擇，在一個讓自己感到安全、熟悉的人身邊，自然的靠近。王鶴棣明顯愣了一下，隨即笑了出來。那一刻，他的反應幾乎是本能的，沒有經過角色邏輯的過濾，也沒有任何表演層面的控制。兩人對視的瞬間，笑意幾乎同時浮現在臉上，連周圍的工作人員都被這種輕鬆的氣氛感染。現場隨之傳來笑聲，那不是演員在完成某種互動任務，那是成年人之間在長期相處後形成的自然默契。一秒出戲，反而暴露了關係的真實溫度。許多觀眾在討論中提到一個關鍵詞：熟。雙引號，他們不是在演甜，他們是真的很熟。這句話之所以引發強烈共鳴，是因為它精準地概括了這段花絮最打動人的地方。在娛樂產業高度成熟的當下，所謂的 CP 營業早已形成固定範式，適度的靠近，可控的肢體互動，精確到秒的眼神交流，以及隨時在線的表情管理。這些互動並非虛假，卻始終帶着一種可被察覺的表演感。而在這段花絮裡，王鶴棣與白鹿顯然沒有進入這種模式，他們沒有反覆確認鏡頭是否對準，也沒有刻意延長某個動作來制造話題，更沒有為了觀眾的期待而放大情緒。正因為沒有被觀看的心理預期，真實才得以自然流露。而真實是最難偽裝的東西。從角色到演員，情緒並未被立刻收回。在以愛為營中，實驗與鄭書意的關係建立在成年人世界的理性與克制之上。角色的情緒需要被精準管理，需要服務於劇情節奏和人物成長軌跡。但在幕後，我們看到的是另一種狀態，那是一種角色結束後，情緒尚未完全歸位的緩衝期。不是角色之間的依賴，而是演員之間形成的舒適區。他們可以隨意調侃，可以突然笑場，也可以在對方靠近時毫無防備地接受。這種狀態並非短時間內可以建立，而是來自長期合作中不斷累積的信任感。
真正讓觀眾感到心動的，從來不是親密行為本身，而是允許親密的心理狀態。而這種允許來源於安全感。工作夥伴還是靈魂同頻的搭檔。有人認為，高級的 CP 感並不來自曖昧，而來自同頻。從性格與表達方式來看，王鶴棣與白鹿並不完全相同。一個外放直接，情緒表達濃烈而迅速；一個理性溫和，更擅長穩定情緒場域。但正是這種差異，讓他們在相處中形成了一種微妙而平衡的關係。白鹿的鬆弛感為王鶴棣提供了卸下緊繃的空間，王鶴棣的熱烈回應又讓白鹿不必過度自我約束。他們並非互相消耗，而是在互動中不斷接住彼此。這種關係不需要刻意強調，卻在無數細節中被反覆驗證。觀眾為何如此容易被打動？答案其實並不複雜。在高度工業化的影視生產環境中，觀眾早已見過太多被精心設計、反覆打磨的愛情橋段。人們並非不再相信浪漫，而是越來越渴望一種未經修飾的真實。這段 BTS 的魅力恰恰在於它的不完美。突然的笑場，沒來得及收回的表情，毫無準備的靠近，這些沒有被寫進劇本的瞬間，反而讓人意識到，人與人之間的親近本可以如此自然，不官宣，不暗示，卻讓人反覆回看。值得注意的是，這段花絮中並沒有任何越界行為，也沒有一句曖昧台詞。但正是這種什麼都沒說，反而讓觀眾產生了更強烈的情緒投射。因為真正有溫度的關係，從來不需要語言來證明，它存在於眼神停留的時間裡，存在於笑聲同步的頻率裡，存在於那種你在我不設防的狀態中。鏡頭之外，才是情感最耐久的部分。當電視劇結束，角色終會被新的故事取代，但那些發生在片場的、未被寫進劇本的瞬間，卻會在觀眾心中停留很久。它們不屬於某一集劇情，也不服務於任何敘事目標，卻真實地存在過。或許多年之後，人們未必還能清晰記得以愛為營的每一個情節，卻仍會記得在某個普通的拍攝午後，有兩個演員因為一段毫無設計的互動，讓無數旁觀者再次確認，溫柔並非虛構，真實確實存在。而那些不被刻意展示的瞬間，往往才是最動人的情書。